老二老三，我回来了。儿的心里真的好难受，女儿回来了，多想把爹娘青春挽留。爸，女儿不幸让您受委屈了。不禁想起儿的小时候，常常骑在你，我让你们喝，我每个月给你们打的钱呢、啊，为了儿女吃尽了苦头，这就是你们口中说的让咱爸吃好的穿好的，百善孝为先，咱妈走得早，咱爸辛辛苦苦把我们拉扯大，你们就是这样对咱爸的，你们的良心呢？大壮，我想好了，我要跟你离婚。当初是我瞎了眼，人在做天在看，你对得起自己的良心吗？今天要不是大姐的做法给了我勇气，我都不知道你要做多少亏心事。不懂得孝顺的人，我以后再也不想交了。什么时候爹娘的爱情还也还不够。爸，这么多年让你受苦了。爸，每次打电话为什么你不和我说呢？走，我们走，以后我养您。老二老三，你们给我记住了，你们今天怎么对咱爸，以后你们也有老的一天。常常骑在你们的，等以后你们有了孩子，你们的孩子也会这样对待你们的。爸，咱们走。二总，老二老三，你们俩过来呀。想给老爸斟满一杯酒，想给老娘梳一梳头，可惜儿在外不能陪左右，爹娘的爱情还也还不够。孝起爹娘泪儿流，身体健康牵挂我心头。爸，不知下回见面什么时候，爹娘的爱情还也还不够。